注意看，这个男人太狠了。只见他从怀中掏出一只1斤多重的小鱼，毫不犹豫地挂在钩子上，并且丢入冰冷的海水中。随着铅块不停地往下沉，鱼儿也随着铅块往水底沉去。当铅块触底没多久后，钓竿也发出了不小的动静。不知道是鱼儿吃得太饱还是怎么了，吃饵非常的不干脆。就在这时，鱼竿突然大力地向下弯曲。看住钓竿弯曲的角度，就知道底下这条鱼一定不小。随着鱼轮不停地疯狂地转动，水中的大鱼也渐渐地离水面越来越近，水中的大鱼也因此变得更加的疯狂起来。幸好鱼竿跟鱼线都非常够力，才能够支撑如此疯狂的大鱼。当鱼儿被拉到水面时，居然还有力气可以挣扎。究竟是什么大鱼才能够让它拉得如此费劲？原来是一只红干鱼。看这鱼的大小，